就是呼吁大家不要轻忽睡眠会打鼾这样子的一个症状哈。那可是那个时候也没有说有医院有针对这个部分做什么特别门诊。那么所以这样连续下来也20几年了。那么去年呢有这样子的一个机会，有这么棒的团队，医疗团队有这么棒的这个有心人士，大家这样子一直集合起来哈，这个集合大家的力量，然后还有媒体朋友这样子做宣导。那么到今年又这样子在做宣导，那我觉得可能可以造成大家更重视这样子的问题。那这个除了持续宣导，我想也没有别的更好的方法，因为发觉好像近些年来这样子的状况越来越多，所以这个真的要希望大家多多注意。